阿弥陀佛的光明，遍照十方，无量无边诸佛刹土。啊，这个里面还有包含着过去的诸佛、现在诸佛、未来诸佛，通通普照。啊，在这个境界里头，我们讲的时间跟空间没有了。时间空间从哪来的？妄念上来的。啊，阿赖耶里头有时间空间，转世成智之后，时间空间都没有了。光明普照，啊！是故下句，普照十方刹，无量光，则恒遍十虚。遍是遍照，啊！这是讲的空间。故无差不着啊，没有找不到的。其次光明啊，就是智慧。慧能大师告诉我们的，何其自信，本自具足。具足什么？第一个，无量智慧，就是无量光啊，无量的德能，无量的相好，用这三句把遍法界虚空界全都包括在其中了。啊，智慧能照万物所照，啊，十方刹土一切万物是所照，能照破众生无明之垢暗，啊，无明是我们为什么变成六道众生根本的原因。啊，无明怎么来的？大乘经上佛常说，一念不觉。啊，可见的自信是觉而不迷，这是佛。啊，如果一念不觉了，带来的是念念不觉，这个麻烦就大了。啊，这就是无明不觉生三系呀。这一念不觉里面就生三系相，三系相就是阿赖耶。阿赖耶的业相、转向、境界相，啊，业相就是今天我们讲的能量，啊，转向就是莫那识，啊，境界相就是物质现象，啊，转向就是念头，起心动念，啊，所以佛常说，一切法，这是讲九法界，从哪里来的？从心想生，
那心里什么都不想了，九法界就没有了。啊，那我们修定，啊，念佛，念到一个妄念都没有了，三昧现前。啊，我们用念佛修到的禅定，叫念佛三昧。啊，你用什么方法修成功的，那个方法关上去，啊，有三昧的名称，啊，三昧八万四千，有八万四千法门，无量法门，无量三昧啊！只要你理想，就能成就。啊，空有两边都不着。啊，有相我立了，我真的空了，什么都没有了，这个还是有，有个空在。空定修成之后到哪里去呢？到无想天去了。啊，在第四禅，第四禅有个无想天，修无想定都到哪去了？没有出六道轮回。啊，这个天的寿命很长，长会有道的时候，时间到了不能向上提升，就往下堕落，所以出不了六道轮回啊！啊，远远不如念佛，念佛能往生极乐世界，寿命终了的时候，阿弥陀佛来接引。啊，你自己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